好，我们看这个资料哈，这是上礼拜你们写的东西。写了以后，我把它打字打好以后呢，给同学们参考。好，我给同学们参考，你看一下哈。这是某一个同学假设了哈，假设我们的题目是，记得吗？我们再回复一下哈，再回想一下你们上礼拜的题目。这个是18号的，25号是这个。记得上礼拜我们的题目，好，来，我跟你讲，nominative、nominal scale、ordinal scale、internal scale 跟 ratio scale 这四个。接下来，这是上礼拜的题目。上礼拜题目里面呢，我们要去了解说，科技业的员工对工作薪资、工作态度、工作满意度的关系，当做一个题目。我们现在开始哈，你记得。老师在刚开始开学的时候跟同学讲的哈，到最后我们会自己做命题，命好题以后变成一个问卷，然后你们每一个人都填问卷，填好以后呢，我们把这问卷 coding 出来变成一个 data 出来，我们用统计，我会在这里用统计告诉你整个过程，从信度、效度分析完以后，做它的次数百分比，做它的。T 考验做他的 F 考验，然后就整个 run 出来了哦，整个 run 出来，一个学期把整个 run 出来，所以这是我们最后的题目，当做练习的题目了。这个题目里面，第一个科技人员、员工，好，人口变数，科技人员里面要谈的是什么？第二个呢，我们要知道他的薪资、工作态度跟工作满意度的关系，有可能是什么？有可能是薪资低的人工作态度可能比较低哦。可能嘛，哈，那我要去验证它，所以我可以用这种方式来看。那工作满意度有这5个，薪资有这4个，工作态度有这3个。那我上礼拜提到了工作态度里面的薪资报酬，因为薪资特别拉出来了，所以我们薪资不去讨论，所以变成工作满意度是4个，记得吗？好，记得了哈。好，那如果记得以后呢，我把你们做的东西，我再重复一次。如果你们现在回想一下，以这个来看哦，回想一下哈，第一件事情你要做专题，第一件事是什么？题目嘛，定题目定方向嘛，对不对？有没有印象？好，题目有以后呢，接下来第二件事是什么？按照题目这里面有一些关键字，你想要的东西，关键字去找，网络上面、图书馆各方面期刊去找，找。薪资、找工作态度、搞工作满意度这一些关键字，去看看人家做过的文献有哪一些。所谓文献，就是人家做过的结果，你把它找出来。透过这个文献，你可以找出什么？其实这个是你们找的，什么满意度啦，里面分为一二三四五，这是文献提出来的。也许某甲在工作满意度提了这5个，某乙在工作满意度呢提了另外7个，另外8个。会诊以后，因为我们这个题目是叫做科技人员、科技业、科技的一个人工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科技员工我可能就是这5个是我要的，其他的我不要。那你要提出理由，啊，提出理由，最后才会诊成变成一个叫做研究架构图。这研究架构图在这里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要考虑什么方法？我的方法是我这些都要用问卷的方式来收集。收集以后呢，变成好。收集的时候，主顾关系，我到底要几个题目去把人家意见收集起来？我的对象是谁？考虑以后才开始写。而且呢，我讲过了，大家同学记住，3到5题哈。好，3到5题是最，但是不要低于3题，低于3题太危险了，太危险了哈。我们就把这个弄出来。好，后来之后呢，我们把同学们自己分组了。意思就是说，假设你要做专题，
前面部分呢，同学都要共同努力。也许你可以分组，分成某一个同学做收集工作满意度的资料，某些同学收集工作态度，某些收集这个工作薪资，收集资料。收集完以后呢，按照这个自己收集的去命题，去命题。好，那我到上礼拜为止，等同于每一个同学呢都去命题了，这就是命题的结果。来，命题的结果。如果你按部就班哦，照我的方式，你下礼拜哦，不，下学期你选课以后啊，下学期选课以后，你同组你就可以分配工作，分配得很好，而且做得很顺利。好，这几个同学，苏贤杰、蓝文秀、李佩玲、王云逸、林淑宇、柯雅涵，这几个同学呢，他们收集的是工作，叫做工作满意度，不叫工作态度哈。那个答错了哈，工作态满意度。工作满意度呢，我们分成这四大项：主顾关系、自我价值、社会地位跟成就感。然后你们题目我都帮你打好字了，是这样子。这是你们假设了哈，假设这几个同学是这样子，假设这是某一个同学列出来的。第二个同学第二组哈，也是工作态度，打好字列出来，目的在哪？我告诉你们。你们的问题在哪？你写了一个题目，这个题目有没有问题？可不可用？我现在要告诉你们，可不可用？怎么用？啊，好，我先把，然后呢，我跟你讲，这是每一个人做的啊、哦，不一样哈、哦，每一个人做的都不同，每一组做的不一样啊。工作态，你看刚刚的工作态在这边就不一样了哈、哦。那我花了一些时间，这个名字就不用再看了哈、哦，名字就不用再看了，我直接就把。你们的结果，我把所有人口变相通通放在一起，我就可以检视咯。譬如说，我可以看出来人口变相有两组同学在做。第一组同学，他科技类别他有分成1、2、3、4、5个。第二组同学呢，他有分成这五个。好，我把它整理起来。公司资金你们两个列的都不一样，那没关系，等一下我们讨论。再来我们看哦，工作满意度，主顾关系总共有三组在做主顾关系，每一个题的问题我可以把这些题问题做汇整以后呢，找出真正我可能3到5题就可以了，我3到5题可能以5题为目标，然后我们等一下在讨论的时候呢，会把一题一题讨论说这个用词对不对，有没有可不可行可不可用，这就是我们最重要的一个。最后我们会把今天这个结果变成一个问卷，问卷呢我印出来给大家填，填好以后呢我们要做 coding， code 完以后做统计啊。好，这就是变成一个真正 run 了一次了哈、啊、我把资料传给你们。你的问卷如果写的题目里面的内容有问题，那就是什么呢？我们常常在讲效度，没有效度，你吃了一堆感冒药，吃了一堆维他命，没有用，浪费钱，浪费时间。你知道一个问卷、哦、要花多少钱吗？一张问卷要花多少钱吗？如果一个公司在做这件事情，他要人力，他要时间，都是金钱啊，都是金钱，所以一张可能要超过30块、50块。那我跟你讲，问卷通常都是问多少？200、300、500嘛。啊，那500张的话呢，就要多少钱呢？15000块。你们一组至少就要花15000块去做问卷哦。然后你如果说好，你要到台北车站去发。你要跑3趟，如果是10个人、5个人出去跑3趟，你要花多少车费？你要花多少加班费？这个通通都是费用。所以我为什么强调说效度很重要？如果你的效度没有效度的东西，你虽然收集的资料等于零，如果没有效度，它等于零，这个是白浪费时间做的，那是没有意义的事情。啊，所以为什么要非常小心的去做这件事情？第二个呢，我跟同学讲过，做专题、做任何研究，
你要有一个想法，不回头。为什么叫不回头？设计就要设计好，按照规划去做，这个才是有意义的事情啊。我们不要再做，人家说 simulation 是那种模拟，那是特殊才要模拟嘛。我要当一个飞机驾驶，我要当飞机驾驶的时候呢，我不能说一架飞机好几亿让你去开看看的，不可能嘛，对不对？不但是你自己摔死了，飞机几亿都不见了，掉下来还把100-200个人压死了，不可能啊！那个模拟要模拟啊，然后你要制作一飞机，也不可能说没有模拟就让它飞上去，那也不可能啊。那模拟，可是呢，在我们这种做问卷、做调查呢，你必须要好好的规划，非常清楚的把它整个做好。所以我才希望不要回头，那这里面就是很重要的因素了哈。好，假设工作满意度，我们做工作的满意度，我们分成主顾关系、自我价值、社会地位啊，还有成就感这四大项。然后每一组每一组都有一些题目啊，不管多少，我们一个把它看哈。好，来，我们先看哦。第一个，科技人员他的主顾关系，我们这边有写。第一个，主顾，主是谁？老板嘛，啊，雇是被雇用的人嘛，可能我打字打错了，被雇用者，而不是顾客哦。主顾的话是被雇用者哈，被雇用者。好，被雇用者是员工嘛，老板跟员工的关系，这里面有写了这么多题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七题，七题里面呢，我们每一题每一题检讨看看，看有没有漏掉或者题目写对不对哈。好。第一个是主顾关系，大概就是我写在黑板上，你们抄上去的部分了哈。那我们来看看，主管对工作关心的情形，这一题有没有问题？谁来回答一下这一题有没有问题？啊？这一题有没有问题？谁想一下？啊，来，谁回应一下？我们来看看喽，詹子欣在哪？来，你看这题有没有问题？主管对工作关心的情形，是不是主顾关系？是，还是不是？可以不可以？他是不是主顾的关系？然后呢？是否会尊重主管的决策？是不是？这一题啊，有没有那个滑鼠？没有带。哦，有了，动了。好，主管会主动提供工作资讯，然后。好，这一题，你刚刚说第二题没问题嘛，对不对？那是主顾关系嘛。那这个第三题呢？是否尊重主管的决策？这是不是主顾关系？是不是？来，同学们看看，这一题是不是主顾关系？是否尊重主管的决策？在我们的题目里面少了一个什么？如果这个题目是否尊重主管的决策，少了什么？主持是谁？有没有看到这种问题？啊，你答的人说是老板尊重主管，还是员工尊重主管？那如果员工尊重主管的决策，是叫主顾关系还是管理？这就是调度啊，懂不懂意思？有谁可以主动提出来看应该怎么改？满意主管对公司的执行情况，这个可能是主顾关系哦，对不对？因为你嘛。你是员工嘛，啊，或者
你是某一个职务的人，你还有你的主管嘛？那主管对公司执行的情况，你认为说满意，那就是主顾关系喽啊。第二个呢，他会主动提供工作的资讯，然后他会关心满意对你执行的态度，执行的态度对吗？有没有问题？然后第三个主顾关系里面，店长与员工的沟通态度是否和谐？啊，这是主顾关系嘛？我觉得这题目很好哎、欸，啊，这题目很好哎、欸，啊，不知道是谁写的哈、啊，但是这题目就很好哦。店长跟员工的沟通关系是否和谐？店长跟员工的沟通态度是否和谐？哎、欸，这题目觉得意思是很好，主顾关系的意思很好，那你改看看，应该怎么改？我们的人员是科技人员呢，你认为怎么改？主管跟员工，对不对？主管与员工的关系，主管与员工的沟通态度是否和谐？好，好，来，很好、哦，我们直接就改了哈。答案是是跟否。题目也对了，答案也对了，可是它是归哪一类？赞成是民意的举手，一个；赞成是比例的，没有；赞成是等距的，没有；赞成次序的，也没有。那到底是哪一个？只有一个人举手，其他人呢？认为不是民意的举手，认为是民意的举手。民意就是项目嘛。是跟否就是项目啊，所以它是民意啊。